出发。欢乐一家亲烧烤联谊会，我们的 brother 至此亮灯仪式。接下来帮校长提早庆祝生日，他说他35岁，谁信呢？反正我是不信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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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那就祝校长35岁生日快乐！来，上来跟校长拍照一下吧。大家都是帅哥美女，跟前祈祷。参加这个欢乐一家亲的这个烧烤会，我们感谢你各种吃的，感谢我们的烧烤小哥，抽每一个。晚安。